在医院中需要进行各种类型的热交换，例如医院的空调系统需要通过冷热水热交换来完成调节温度的需求，手术室中需要进行多次的血液或营养液的热交换等等。而板式换热器正是用于满足这些需求的优良设备之一。板式换热器作为一种高效、节能、卫生的热交换设备，在医院中得到了广泛应用。对于医院来说，选择合适的板式换热器能够更有效地满足热交换需求，提高质量，降低运营成本。